新加坡四季酒店除了价钱不可爱以外，其他都非常优秀。房间很大，备品也很精致，浴室有2个洗手台，直接给5颗星。床很舒服，很好睡。mini bar 提供各种茶、咖啡、胶囊咖啡机。这个饭店有开夜床的服务，晚上回来后发现 mini bar 已补上新的水、咖啡及冰块。真的非常贴心，备品也全部补齐并整理前进。床边摆放室内拖鞋，还放了眼镜布。即使只是躺在泳池边聊天，工作人员马上提供热毛巾和开水。最棒的一点是早餐丰富又好吃，真的会想再回访的饭店。麦士威熟食中心中最有名的就是天天海南鸡饭，果然名不虚传，非常好吃。甘蔗汁也是神物，从来没想说甘蔗汁能有多好喝，还真的是清凉消暑，甜而不腻。老拌豆花也是网络推荐，真的很好吃。在最后一条走道只收现金。麦士威熟食中心对面就是鼎鼎大名的牛车水，这里拥有丰富的宗教文化、美食及商店。慢慢走慢慢逛，可以花上一整天，地铁可以直接到达，观光客必访景点。
是19世纪新加坡重要的货运码头。自1980年代起，新加坡政府展开改造，保留了殖民时期的仓库与店屋，并融入现代餐饮、购物、娱乐设施。岸上也有许多店家提供饮料和餐食，真羡慕新加坡有这么好的环境。克拉码头游船是我最推荐的新加坡行程之一，整趟行程约40分钟，绕整个克拉码头一圈。搭乘英国殖民时期对外贸易的商船，外形很特别，古色古香。现场购票或是从旅行社线上购买皆可，当天购买可以当天使用。我是在 KKday 网站上面购买，一个人是620元台币，价钱有一点贵，但是非常值得。搭到19点或20点的船班，还可以在船上欣赏金沙酒店灯光秀。
我们这次非常幸运搭到19点的船班，从海面上欣赏金沙酒店灯光秀很美很震撼。珍宝海鲜餐厅价格不便宜，3个人吃了快台币7000元。应该螃蟹单价比较高，口味确实蛮好吃的。这一天没有吃饭店的早餐，跑去吃电视节目介绍的乐沙。藏身在一个比较当地的美食中心，特殊的风味至今让我回味无穷。这里也是我很喜欢的区域，街道上丰富的雕刻及色彩，让人不由自主开心起来。佛寺、印度教寺庙、回教堂都在同一个区域，各种信仰在这里都能被认同、被接受。丰富多元的文化资产在这里充分体现。看了网络上推荐阿拉伯区的香水店 Jamal K. Azura Aromatic 7 to 8 North Bridge Road， 各式各样金碧辉煌的香水瓶，不装香水也可以单买当装饰品。香水必买，超级留香，味道也很精致好闻，价位不贵，可以多买一点，真的很值得。街道上的摊位都可以逛逛看，小印度也是购买丝绸、棉布及传统印度花色布料的好地方。看到喜欢的花色就要赶快买起来，布料很软很舒服，马上帮婆婆妈妈们每人各买1条。多买几条还可以跟老板杀价，不过也是要小心算清楚，当时老板少找钱。也不知道是故意还是不小心，总之还是要多注意一点。
这次特别安排神秘感十足的餐厅，看了网络介绍还是一脸疑惑，甚至到了现场也不知道门在哪里，问了隔壁的超市，店员也不晓得。后来误打误撞问了一间咖啡厅，原来餐厅就藏身在咖啡厅内。这间名为新加坡荒诞的沉浸式餐饮体验 Absurdities Singapore， 这是一对新加坡夫妇所发想，为这个平凡的日常生活带来一点新鲜感。每一道菜都让人想不到，每一个场景都让人惊讶。过程中会有很多互动环节，比如说猜食材或是找东西。全程讲英文，建议有一点英文基础会玩得比较尽兴。每吃一道菜就要换一个场景，还要自己找出入口。一行人甚至没有人找到出入口，大家相视而笑。吃饭之余还能动动脑动动手，真的很特别。然而价位3个人的费用大约17000元台币，要说值不值得吗？大概是一次店。他就逗我们一次，确实是很特别的体验。整体来说是有趣的，为这趟旅程加分不少。吃到这里还是不知道自己在吃什么，端上来的每一样都让人好奇不已，甚至连工作人员出场的地方都让人很惊讶。这是我最喜欢的场景，犹如走进哈利波特的世界。吃着自己调配的神秘餐点，咦，很好吃呢。最后一道甜点是坐在商务舱内享用，飞机缓缓起飞，却不用担心要赶紧收餐桌，还是可以享用这个奇怪的电话果冻，金光闪闪，很大一台的电话，这辈子第一次吃电话。老八叉也是新加坡的知名美食广场，位于办公大楼区域，是当地上班族用餐的绝佳地点，集合全新加坡最在地的料理。晚上还会封路摆夜市，成为沙嗲一条街。7月8号摊位是最热门的，这次也点一些烤虾与烤肉串来品尝品尝。心得是烤虾必点，烤肉普普，酱料很特别，值得来一趟。这2盘烤肉串28元新加坡币，换算成台币大约650元。乌节以众多国际品牌购物中心、百货公司、餐厅和咖啡馆闻名，亚坤也是新加坡必吃美食。哎
飞套餐，开业牛油吐司套餐最好吃，奶茶很好喝，开业酱礼盒也是很棒的伴手礼。新加坡的动物园也是必玩的景点，主要有5个园区：新加坡飞禽公园、新加坡夜间野生动物园、新加坡动物园、河川生态园和亚洲雨林探险园。可以选择单园区门票或多园区门票，也可以到线上的旅游网站购买。我这次选择在 Klook 上购买2合1多元套票，新加坡夜间野生动物园加河川生态园门票，价格为2280元台币，2个园区。购买后记得以票券上的凭证到官网预约入场日期。河川生态园亚马逊河探索需额外付费5元新加坡币，在官方网站可以购买乘船票。这个游乐设施除了可以搭船观赏各种动物，也有许多刺激的搭乘体验。熊猫也是河川生态园很热门的动物，第一次近距离观赏熊猫是真的非常近。从来没想过晚上去动物园玩，新加坡做到了。这是一个营业时间，傍晚6点30分至午夜12点，全球首座专为夜行动物设计的野生动物园。整个园区的玩法大致分为搭乘游园车、徒步慢慢探索、看表演、美食区用餐。新加坡夜间野生动物园游园车英语是免费搭乘，多语言导览车中文要10元新加坡币，可以在官网上预订。喜欢拍照摄影的朋友一定要提早去排队，越早越好，最好可以搭上第一班的游园车，趁着天色还没全黑才能拍到各式各样的动物。天黑下来后，车子又在移动，画面会很糊。
夜间野生动物园最大型的表演为夜晚的精灵动物表演，需于该场次演出前2小时至官方网站预订，非常抢手，建议转闹钟准时上线抢位置。整个表演以非常友善的方式进行，让动物们出来散散步，吃东西就可以下班了。有的动物甚至会在场上玩到不想回家，这样的表演方式很新颖，很温馨，不会有强迫性的花式表演，这是最真真实实的生命教育。透过演出教育对待动物的尊重与同理心，非常适合带小朋友一同观赏。原本最想吃的是松发肉骨茶，春节假期通通没营业。黄亚细肉骨茶有开，就来品尝品尝，非常好吃，口味令人回味无穷。还买了很多调理包回来送给亲朋好友。
我自己也留了一些，随时都能回味新加坡道地美食。不用多做介绍，旅游书的封面一定是这个场景，新加坡最著名的地标鱼尾狮公园 Merlion Park， 建议来2趟，一趟白天，一趟夜晚。河堤的设计很棒，可以拍到各种角度的鱼尾狮。到了这里一定要拍一张喝水照，看着大家摆出各种姿势拍照，真的非常有趣。海湾花园也是新加坡很知名的景点，另一部影片有更详细的介绍哟。云雾林、花球、奇幻花园、超级树都超级美，非常值得排进行程中，来一趟养眼之旅。新加坡樟宜机场中的著名景点，星耀樟宜 Jewel Changi Airport。有瀑布，有丛林，有花园，华丽壮观的场景，很难想象这是在机场内。此吸引众多游客前来一探究竟。星耀樟宜每日访客约30万人次。这部影片就到这里，说声拜拜咯。
新加坡5天4夜的旅程到此告一段落，还有很多景点人未探访，还有很多想吃的美食。新加坡，下次再会咯。